另外一起夸张的新闻呢，要带大家来看到，就是美国饶舌天王肯爷肯伊威斯特，他日前呢就遭到他的前私人助理 Lauren 指控说他性侵，因此双方是闹上法院。而最近呢，这个法院的文件外泄了，当中就指出说 Lauren 他居然爆料说肯爷曾经和自己的美艳岳母发生性关系，而且呢还强迫他的太太要在旁边观看，夸张的行径令人瞠目结舌。根据英国 Daily Mail 报道，肯爷前助手 Lauren 在最新提交给法院的诉讼文件当中提到，肯爷有特殊癖好，就是与女性伴侣的母亲发生关系。 Lauren 声称在2022年收到肯爷传来的一条讯息，上面写着肯爷传讯息给老婆碧安卡，声称想要和岳母上床，甚至还要求老婆要在旁观战。根据了解，当时碧安卡在美国，而她的妈妈亚历山卓从澳大利亚来到洛杉矶探望，肯爷看到岳母美艳的外表才起了色心，但被比安卡拒绝了提议。除此之外， Lauren 还指控肯爷利用商业活动作为掩护，涉嫌将女性从海外引入美国到自己的公司工作，但实际上是和肯爷名单上的客户进行性交易，还在办公室准备了一间炮房，方便随时可以发生性关系。而被问到肯爷曾经有过色心，比安卡的妈妈亚历山卓则是冷漠回应说，我不想和这件事扯上关系。而有消息指出，比安卡的父母曾经警告女儿不应该和肯爷结婚，可惜最后还是无法阻止。昨天中共呢展开围台军演，引发了两岸的网友们热议。而在这个时刻呢，国际的年度选美盛事国际万国小姐也吸引了台湾民众的目光。因为呢有一名参赛者虽然声称他来自台湾，不过他的口音呢还有用字遣词却明显来自对岸。在我们国家，万国小姐非常的红，非常的火，然后这一次近距离的来到万国小姐，我特别开心，希望能学习到很多新的东西。今年度的国际万国小姐在泰国曼谷进行，集结来自70个国家与地区的佳丽角逐后冠。而主办单位呢陆续在官方 IG 发文介绍来自各国的佳丽。9月30日呢介绍了一名自称拥有台湾小姐头衔的参赛者陈雨涵，相片背景呢还挂上了中华民国青天白日满地红的红国旗。只不过呢眼尖的网友循线追查官方所公开的个人 IG 账号，质疑陈雨涵根本不是来自台湾，他发文时所使用的文字大多英文或是简体中文，甚至还禁止其他网友留言。另外，从受访影片中观察陈雨涵，当他一开口讲话时，口音以及用语就随之露馅，很明显并非是台湾人的口音。好，那现在呢让我们一起来看到的是解放军呢昨天对台实施军事演习。经过半天的时间呢，大陆央视首次释出了解放军清晨集结出动的最新画面。另外呢值得注意的是，画面的最后一两秒呢还刻意释出了航母舰载载机在日出之前起飞的画面，间接呢证明了大陆航母也投入了本次的围岛军演。早晨的太阳还没升起，一艘航母舰载机就已经从航空母舰上缓缓地起飞了。这是大陆央视释出解放军联合利剑 2024B 军演的最新画面，证明大陆航空母舰也投入这次的军事演练。这次的军演毫无预警在14日清晨展开，解放军东部战区出动了陆海空军及火箭军等兵力进行演练，演习范围针对台湾海峡、台湾北部、台湾南部、台湾以东。这次演习的示意图更首次用红圈标出基隆、台北、台中、高雄、台东、花莲、台湾六个重要港口。对比过去解放军军演，这次联合利剑 2024B 演习科目清楚宣告要港要预风控、对海对陆打击的目标，释出对台更加立体、更加紧缩逼近的军演策略。
中共昨天进行的联合利剑2024B 的这个军演呢，在13个小时之后呢，是火速的落幕了。那国防部呢，在今天早上也公布了，从昨天的清晨5点一直到今天早上6点为止最新的共机动态。大家可以看到这几个相次哦，从当中呢，大家可以发现哦，总共在这段时间内呢，有153架次的共机是出海活动，其中呢，有111架次是逾越中线，另外呢，还有14艘的共舰以及12艘的公务船是持续的在台海周围活动，也就是说，昨天早上5点一直到今天早上6点为止，国防部统计总共有179架次的共军机舰扰台。而对此呢，国防部也表示，国军在这段期间内呢，是运用了任务机舰以及设置这个飞弹系统来严格的监控。所以我们要带大家来看到的是，国军是昨天一直都锁定整个中共共军的这个行为模式，对吧？没错，我国国防部呢也随即发出了监控的影片，其中呢，除了我国瑞渊无人机升空监控各型的共舰之外呢，也释出了 F-16 战机与狙击手呢夹舱标定中共航母的画面。根据国防部所释出的映出画面，除了海军民船战舰紧急出港之外，也包括了海风大队飞弹车、雷达车依指令前往指定位置。特别的是，军方呢也释出了我国瑞渊无人机升空监控各型共舰，更释出了我国 F-16 战机与狙击手夹舱标定中共航母的画面。而事实上呢，军方呢也曾经释出狙击手夹舱标定歼16战机的画面，而当时呢熟悉军事武器的国防部智库国防院学者就接受媒体访问时曾经表示，国军透过此画面有彰显"我看到你了，我牢牢咬着你，且随时可以打下你的"意涵。